大家好，顶期第二次啦，顶期第二次即期我分享山庄以后，号码无共款啦，爱39个固定第5期39个2期内即两即期第2期开25才开25。39第1期开25开2525年25 23啦39即两第2期开23才39即两第2期開25。39即两開25。39即两開25，攏第2期39即才第1期第1期開23，才39即两第2期開15。39第1期即擺第1期開23，39連莊牌即兩第2期咧開15嘛準10幾期啦。即期即擺我整理下啦39第1期開15。39第1期23。39第1期開25，第2期25連莊牌。39即兩第2期第9期15 25 2315 25 23參考看覓看今日拼第2期麻煩你按讚一下感恩